接下来的这个抗议场面呢，出现在新竹县政府举办的公听会上。四年前呢通过的新竹科学园区三期的开发案，就在新竹县政府呢开始进行了区段征收土地之后，发生了有土地重新分配不公的情形，引起了当地的居民抗议。而在这场公听会上，反对开发还有赞成的两方发生口角，场面一度紧张。新竹科学园区三期土地征收开发案，竹东居民在19号的公听会上高举白布条大声抗议。居民说，他们配合二重埔都市计划，但土地征收后重新分配到的土地却是不成比例。原有建筑、原有建地扣掉以后，最多只能30到35左右，你八乡那个上是五乡左右，那要清清自赏，把地主我自己当做傻瓜。而面对居民的抗议，新竹县政府表示，土地分配是依照一定的标准进行。其实呢，按目前的标准呢，苏看地主本身哈，天地价值都来，还个天意看你选择哈，佮你把你的配地的范围都来哈，所以讲冇讲诶，像只方讲就30%啊，40%、45%这种啊，所以主要的经济爱听讲的这两种各种的因素来考虑。有民众大喊不满，但也有支持开发计划的民众认为，有80%的居民配合土地征收，代表肯定县府规划的二重埔都市计划。但这样的言论随即引起持反对立场的地主权益自救会的不满，而且在公听会上，县长邱进淳没有出现，被居民质疑是刻意回避。调虎离山了、啊，把所有32位议员全部调到大陆去了，没有帮我们发言，只有林代表。彭立伟两位，其他里长、议员全部出国了。我们选的民意代表是这样的吗？竹东镇二重埔等411公顷的土地，民国71年就被规划为竹科三期用地，但因为征收案曾一度停止，后来获得行政院同意区段征收后才旧案重启。面对公听会上的争议，县府表示会在下个月的县都委员会来审议。记者综合报道。